累吗？不累。要不喝点水休息一下。我没关系的。要不休息一下，我去买点水。我去旁边网吧看看。啊。哪来的狗？莲花墙吧，这不是？应该是走丢了，刚才主动过来的。还有狗牌呢，叫雷雷。雷雷，蛮可爱的。咱们走吧，还有好多地方没找呢。刚刚我看他一直在翻垃圾桶，一定是饿了。我们给他喂点吃的再走吧。要喂吗？好啊。叔叔，给姐姐买束花吧。叔叔，给姐姐买束花吧。好，小妹妹，我们不需要啊。哎，你刚刚叫我什么？叔叔。那她呢？姐姐，漂亮的小姐姐。小妹妹，我们两个一样大，所以你应该叫我哥哥。嗯，好吧，像叔叔一样的哥哥，给你女朋友买束花吧。你搞错了，小妹妹，姐姐呢不是哥哥的女朋友，而且哥哥也没带钱。叔叔没钱就不要出来泡妞，浪费大家时间。小妹妹，你还有几束花？数一下，姐姐都要了。一共十束，50块。好。哎，于妹妹，不知道啊？什么？这些小女孩背后都是有人操控的，卖花赚回去的钱是要被拿走的。我知道啊。知道你还买？我听说他们要是完成不了指标，回去要被那些坏人打，还不让吃饭什么的。他们还这么小，多可怜。我来。没事，我带了钱呢。哎，我来吧，我有零钱。谢谢姐姐，还有叔叔，拜拜。走吧。给你吧，我留点鱼香就行。谢谢。快吃吧，强哥，乖。你别着急，一会儿雷雷噎到了怎么办？真乖，都吃完了。再过会儿天都黑了，出发吧。你要一直带着雷雷啊？对啊，他那么可怜，实在不行先带回我家再说吧。哎，你们慢点走，我去问问。好。姐姐你好，你有见过这个人吗？来我们这儿的人太多了，我一时想不起来，要不你进去陪我想想。小帅哥进来嘛。别怕，姐姐教你成长。不用麻烦了，再见。慢点，别跑。那要把你累痛了是吧？慢点。我们走，来。那一定就是雷雷了。那我打电话。哎，毒蛇行动彻底失败了，我就知道女生会坏事。你说什么？没什么，我说出来了吗？蕾蕾，你这两天都跑哪儿去了？急死我了！你知不知道我有多担心你，多想你？以后我不许乱跑了啊！就在上周，我带他出去遛弯儿，对面有个母狗，
他像发疯似的，一下子猛追过去，我怎么叫都叫不回来，最后他跟着那母狗就跑了。以后啊，你要再这么，我就带你去结扎，让你彻底断了念想。对了，你们把这钱收着啊！不用不用，拿着拿着，真的真的拿着。不用，这是我们顺手就做的事儿，这么能要这个钱？阿姨啊，在寻狗启事上已经说了，谁要帮我找着磊磊了，我一定有酬谢的。这么阿姨，你们这样的话，我们以后再遇到这样的事儿，都不知道该不该做了。对，这是我们应该做的。哎呀，阿姨啊，从内心的感谢你们。我现在啊是一个人生活，这磊磊啊就是我的伴儿。过去啊我追星，所以才养的他，这磊磊丢了，我这心里啊空落落的。您这也是追星的最高境界了。你们年轻人啊生活丰富多彩的，阿姨这把年纪了，儿孙呢又不在身边，我老头子啊前两年也离我而去了，我那些老同事啊走的走，有的呢住的又很远，我这生活啊越来越变得狭窄，有时候甚至一天连一句话都说不上。自打有了磊磊以后呢，我每天呀和他聊聊天儿，说说话，我这心里呀也有个寄托了。